我觉得啊，日常生活中您要真的咳嗽那么厉害，您到医院找医生看看，我这咳嗽到底只是咽炎引起的咳嗽，我们是用一点泡水方啊什么的治咽炎呢，还是有其他原因引起的？我不太建议认为你长期咳嗽特别重，您还不看医生，然后您自己对付就算了，不要这样对付，还是查一下吧。所以中医有很多这种，我们自己会经常组一点小方就给你治疗，比方说我们曹老经常喜欢用的，我们用的那个乌梅啊、菊花啊、生甘草啊，或者是一化橘红，我们泡一点水。过去我们咽炎的话，也容易用点麦冬啊，或者什么这一类的。分人分病情，我经常会在我们的病人治疗，整个平稳下来，又不太严重的时候，就不吃汤药了，换一点泡水方，这样治疗的。